2023年音乐与表演艺术节庆祝音乐会。节目中西合璧，丰富多彩，高手林立，包括四重唱、赤壁赋、序曲以及第一乐章《清风徐来》、苏轼词、梁二黑曲。演唱者新作品声雅士组合，女高音杨文文，女中音廖晨素心，男高音廖广华及男低音罗一怀，以及爱乐乐团。小提琴独奏、小提琴协奏曲、夏维瓦尔地曲，演奏者 David Glynn 以及爱乐乐团。女高音独唱在那东山顶上，张千一。山东民歌五歌放羊，演唱者月心以及爱乐乐团。小提琴与钢琴山东民歌以蒙山上好风光变奏曲，梁二黑曲，演奏者安瑞丽黄、布兰黄。大提琴独奏浪漫曲作品69福来曲，演奏者盛东。室内乐长笛浪漫曲菲利普高伯特曲，演奏者于丽敏、盛东和秋怡。小提琴独奏《春之梦》贺子霄曲，演奏者 Eric Oliver Barkiewicz 和 Scott Downing。 琵琶独奏《夜深沉》京剧曲牌董小林改编，演奏者叶兰以及爱乐乐团。独唱、重唱《七月七一封》作曲有多远，一抹夕阳选自歌剧《伤逝》，演唱者一封、一平以及爱乐乐团。笛子独奏《挂红灯》周成龙曲，演奏者王春杰以及爱乐乐团。音乐会时间6月24日星期六晚上7:30。地址 Bethel Canadian Reformed Church 11251 Bayview Avenue。 票价普通票25元，嘉宾票50元。质询电话416-497-6411。衷心感谢各个企业和个人的大力支持。衷心欢迎各位光临音乐会。